艳阳高照，不少民众撑伞防晒。台北地区气温上午11点已经飙破36度，气象局预估接下来到周五，西半部地区以及东北部地区都要注意高温。其实这几天我们的天气还是热，在天气方面，像今天、明天两天，南部、东南部、恒春半岛可能偶尔会有一些短暂下雨的机会，其他各地则属于午后阵雨的天气。不过目前在南海、菲律宾东方海面一共有3个热带性低气压，气象局强调位于南海的热低压，因为越来越靠近陆地，增强为台风的几率降低，但位于菲律宾东方的2个热低压最快在5号整合，不排除之后可能会增强为台风。它会随着整个大气实际状况逐渐发展，那么它到底什么时候发展成台风，可是还是必须看一下大气对它的状况。南海热低压有无可能增强为台风，各国预报模式分歧，欧美预测最快5号晚间生成，但日本气象单位预测与台湾相同，成台几率较低。另外菲律宾东方的热低压，3国的预测模式都是认为最快7号会变成台风，但未来会偏北走，往日本方向行进，先朝这个西北的方向移动，然后呢在接近在台湾东南方外海的时候呢，有机会受到北边的一个系统，就往这个东北方向移动。气象局也强调，周五到下周一天气变数仍然大，因为实际影响程度与热带系统发展强度有关，不确定性高，将会密切观察。记者陈子峰、王月芳台北报道。